自2023年12月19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伫每一个时代找求上主。圣经咱做来听读，以赛亚书55章第19、13节。最大的人来，遮有水；无钱的人嘛来买来食。来买酒、买面，毋免钱，毋免代价。哪着开钱买袂价值的面，哪着用劳苦赚的钱买食袂饱的面。恁注意听我讲，就好面通食，通享受上好的食面，互恁满足。恁着暗耳孔听来就近我，着听恁遮的话。我要甲恁立永远的约，互恁得到我应允，代笔迄个确实不变的疼。我有指派伊做万国的见证人，做万民的领袖，统治因。你看，你会调入你以前毋捌的国民，毋捌你的国民，拢会从来投靠你。上主你的上帝要促成这个事，以色列神圣的上帝要互你受尊重，得到荣耀。着趁上主找着的时，找求伊；趁伊伫身边的时，求叫伊。社会人着去杀因的道路，不义的人着改变因的想法。因着归向上主，伊会怜悯因；着归向咱的上帝，伊会宽宏赦免因。上主讲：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，我的道路毋是恁的道路。天比地较悬，相款，我的道路比恁的道路较悬，我的意念嘛比恁的意念较悬。亲像雨甲雪对天降落，无搁倒转，要润泽大地，互五谷哺乳大丛，互野种的有种子，互人有米粮。对我的喙讲出的话嘛会安尼，我的话绝对会实现，袂落空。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，我的话要成就我爱做的代志。恁会欢欢喜喜离开，受引带，平平安安转去。大山小山会伫恁面前出声唱歌，田野的树木会拍扑仔欢喜。以前有刺皮的所在会发青碧，有草刺的所在会发中青树。这要做永远不灭的记号，互恁会记得上主的作为。伫每一个时代找求上主。对受掠的以色列人来讲，迄长期省店受压迫的结果，身躯和思想拢受控制，往往习惯将无公义的错误看作是常态。因为安尼，有时阵爱因的心灵对受捆绑中得到透放，可能比互因的身躯得到自由还要较难。今仔日台湾的处境也是安尼。每当社会发生乱象，咱就会听到台湾就是伤民主、伤自由才会遮尔啊乱。讲即种话的人，甚至怀念早日迄个言论甲思想拢是有禁锢的威权时代。因宁愿活伫表面平安的假象中，也毋愿正视核心问题，搁较免讲追求突破更新。今仔日这段经文的处境，可能是受掠去到巴比伦的以色列人面对回归故土的契机。原本强大的巴比伦，后来竟然受波斯帝国征服。上主透过波斯王塞罗斯
互流亡的以色列人民通回归故土。先知为着要唤醒还伫有观望、怀疑，甚至反对回归的人，大声疾呼，着趁上主找着的时找救伊，趁伊伫身边的时救救伊。先知期待会当唤醒以色列人，伫当下找求上主的旨意，搁伫对的时机回归故里。伫台湾服侍22年的米德里牧师，捌踮台南实验院教册。1971年，联合国大会通过2758号决议，将中华民国逐出联合国。米牧师就开始伫南神带领学生读出来集记。伫迄段风雨飘摇时期，米牧师照以色列人受苦、奋斗、追求自由的故事，带领学生找求上主的心意。总是上主的心意，有时阵无二解。根据郑永军牧师的访谈，米牧师带领读经期间，内心其实充满挣扎。一方面，伊深知台湾教会需要追随摩西，行上追求自由的道路；另外一方面，伊也思索先知耶利米所提及的狩猎经验，和上主爱因臣服伫巴比伦王才会当生存的信息。尽管安尼，米牧师也有将感动付诸行动，参与台湾教长教会对国事的声明甲建议的起草和发表。为着安尼，米牧师受国民党政府取消签证，过年受迫黯然离开这片伊看做是家园的土地。上主伫每一个时代拢有无同的作为，有时稳重，有时彰显。毋过不变的是，伊拢掌权，搁催杀历史向前行。总是并是每一个人拢会当对当代发生的代志有相款的敏感度。有的人见微知著，甚至会当推测后来可能的演变；有的人应变能力敏捷，会当随时做好准备；有的人后知后觉，对所有议题甲事件拢感觉麻木。身为基督徒的咱，若宣称家己要诚做社会光和盐，有时阵也必须扮演先知的角色，找求上主伫当代的旨意，搁借着发声行动来回应上主。默想，对伫台湾的未来，我有甚物期待甲想象？对伫台湾的未来，我有甚物期待甲想象？咱来祈祷，上主啊，你是乐意亲近人的神，求你帮助我察觉你的心意，伫听见你的呼召的时，会当勇敢向前，发声甲实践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